超哥今天搁俺家来给俺爸一块儿弄那个榆树埋地了，然后我现在去地里边看看，当面感谢一下我超哥。准备好了哈，装备，小帽子，还拿了一个外套，走，锁上门。看门口的树叶，然后车上脏了，然后因为中霾，现在家里边俺妈都没空打扫了。我到了，俺爸干一会儿，亚超歇一会儿，轮换咱的俩。以前都是俺大爷给他替换的，三大爷跟咱哥哥。今天哥多亏你了，亚超，真的。当风筝在飘动，在追风，在诉说，总想起那个我，多平凡，多懵懂，有渺小的时候，俯瞰你的影忧，握紧拳头抵挡大雨的感动。当风筝在难过，在漂泊，在坠落，也会随着云端的泪大雨滂沱。风停止的时候，一颗心也很重，跌落掌心很痛，你会不会